10月以后呢，这个内存的价格啊是一路狂涨。那相比于今年年初的价格啊，基本都是翻倍，一些高端型啊，甚至是3倍的价格。这种情况下呢，很多人就担心啊，类似矿潮时期呢显卡去吞售后的情况呢，在内存领域，它真的就结结实实的发生了。我看到有人发视频啊，像今年2月份，像某平台自营店啊1499买的这个红旗6000 C30的3兆 G 乘2。当时价格便宜啊，红旗内存其实就是国内的百威代工的。10月的时候坏了，就返修，结果告诉他，修不了，那只能按照购买价1499元退款。但现在呢，它已经涨到了4299元。那说，那你就把这个坏的内存给我吧，我自己找厂家去售后。平台说不行啊，只能去1499元退钱。我看了看，现在京东自营它只有6400 C32 3兆 G 乘2的卖了啊，4799元。当然，后来他发视频出来以后呢，那平台就说啊，这个内存又有货了啊，不过就需要等几天啊，并且对之前专员处理的问题去进行一个道歉。其实啊，最近类似的这些抱怨啊非常的多，而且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看好多都是关于红旗内存的，可能确实红旗的内存它缺货比较多啊，就需要等一个比较长的时间，人家就直接给你去走一个退款流程了。因为呢，也听到有些用户呢，本身是高价买的内存，他也是直接按当时高价购买的金额去给你退款了，退的钱其实买个类似的型号也差不多。显卡矿潮的时候呢，我们就做过这方面的报道，其实影响不小啊，甚至说都去通过这些序列号去查到了啊，本来是厂家返修给平台的这个返修卡，居然被当成新卡又重新出售这种神奇的事情。但是内存和显卡它毕竟还是有点区别的。内存啊，基本上都是它不修，直接去给你换新的。显卡基本上还是有一个维修的处理的，而且确实它有可能是这个核心坏了，它也没有备品了，它真的是修不好的情况。而且这个时候还有可能这个显卡用了几年的二手显卡，还给你去涨价的一个神奇情况。4090和4090D 啊，就是因为说能改48G 显存，现在就是这么的魔幻。那么就像你去犹豫买5080还是5090的用户，你就去上5090吧，说不定你是在做投资呢。但是内存基本上它都会有一个规格相似的去给你做售后，就这个型号没货了现货换不了需要等比较长的时间，是可以理解的。那我10月份去帮客户去返修了一个知奇内存，是 DDR5 16G 乘2 6000 C40。当年D5刚出的时候这玩意可要4、5千块钱呢，就直接知奇说这是一个停产的型号了，得需要去发回台湾返修，要25到45天，最后差不多1个多月才回来。但是呢，直接强行退款，直接这还是太那啥了，因为内存厂家基本上都是终身产品生命周期内终身质保，它是肯定有办法给你去质保的。但是说实话，你再去怎么去批评这些平台，对于解决问题呢，我个人觉得已经没有任何的帮助了。你要是遇到这种事情，你去发视频闹一闹，可能能解决你个体的这个案例，来给你特事特办了谁闹是有理嘛。你要是没理，你去闹都能变成有理。但是对于大的层面来说呢，那大的平台、大的厂家，它本身就是一个强势的存在。那无论是对于买家还是卖家，在大平台面前，它都是无能为力的。对于买家，它可以去吞售后可以去卖一些瑕疵品对于卖家来说，它可以去仅退款或者说是随意的处罚。更多时候你看到都是小商家和小买家他们在互相折磨而已，平台去坐收渔翁之利。你要不爽，你也可以去法院去起诉但是普通人去面对这些大公司完善的法务团队，本身告赢就很难了，而且你即使去上诉，那你付出的这些时间、金钱成本也是很大的。这种往往律师费都是得你自己承担，你会为了一个1、2千甚至几百块的东西，可能付的这个律师费都远远不值了，最后胜诉的结果只是要回你原来的坏的产品而已。那更多的时候也就是一个出一口恶气吧。那这种说，除非说是有一些有关部门专门去给你整顿否则的话，你光靠个人或者光靠媒体去发声的话，是基本没有什么用的。那么，他在12月初发生的一个高管互殴的那个事情咱就只能去看个热闹。那作为普通的消费者呢，我觉得能做的还是说尽量避免自己去遇到这种事情。
聊数码新闻动态，谈行业内挂。大家好，我是建哥，欢迎来到这一期的建哥说。今天呢，我们就借这个事情啊，去聊一聊电脑硬件应该去如何售后会更加的迅速和方便。不知道如何选择靠谱电源，不妨试试海运。最近海运也更新了入门级的 BC 系列铜牌电源，全系5年质保。除之前的电源狗玩偶外，还有披风、眼罩、有趣周边产品。店铺除核显机全部使用海运电源。入门级靠 GC650金牌非模组，有特价搭配5060、5060 钛；终端靠 GX650、750 ATX 3.0金牌全模组7年保，搭配5070、5070 钛；高端 Focus 850 100010年保，搭配5080、5090D， 还有 PX1200、TX 1600、猫头鹰版等信仰型号供各位选择。飞利浦显示器也有上新27M2N6500L 27寸 2K 240赫兹 QD OLED 面板，入门级 OLED 显示器的绝佳选择。店铺除了整机，还有机箱电源散热器以及固态和机械硬盘，省代级别资源，价格优惠，售后靠谱。华硕 ROG、海运、联力、瓦尔基里、雅骏、泰坦、追风者、猫头鹰机械大师、乔斯伯利明、九州风神、库里奥、银广等，联系客服或公众号定期有价格更新，南京本地客户自提更加优惠哦。其实也不是说去泼冷水啊，就是或者说去贬低同行，就是电脑这个行业，那确实是普遍的劣币驱逐良币，而且越大的店铺啊，往往越垃圾。那基本上什么官方旗舰店了，压根都没几家是官方开的，特别是那些短视频平台的那些直播电商啊，官方旗舰店基本就跟笑话一样啊，开了没多久就给你关掉，或者说换了个马甲重新再开的，这个比比皆是。但是确实啊，现在这些直播电商平台补贴非常厉害啊，杀价格也厉害。那有时候就看，确实会比正常的这个电商价格要便宜很多。不是说不能买啊，而是说你买的时候你要想清楚，就是这个店它万一过一阵子跑路了，或者说是出了问题，就是不鸟你，那你自己能不能去搞定这些售后？你像很多的 OEM 产品，像英特尔的闪片啊这种啊 ，OEM 的固态之类的，是有保修的。但是它不是厂家官方的保修，就是说是找供货的上家进行保修，你也不知道这个店铺的上家是哪个买的，所以说你店铺跑了，你这个东西就基本上就没人管了。啊，这里 AMD 的 CPU 还有点神奇啊，就是说它的闪片实际上是官方也能保修的啊，官方也能查到，会告诉你是闪片啊，你认识 AMD 的人，可以去拿这个闪片找他们帮忙去帮你保修一下。但是说你普通人去拿这个闪片找 AMD 官方，就没人理你了。英特尔的闪片你是找人保都不行。所以说你要真去凑这些平台补贴啊，去买些 CPU 的话，就不要去买闪片了啊，尽量去买盒装。那至少说店家跑了，你还能去找厂家去保修。反正我知道，就是现在好多便宜的盒装 CPU， 其实也都是靠着这些平台补贴后去买下来再去卖也挺奇葩的。甚至上闲鱼上还有人去有偿教你如何去低价买到 CPU， 基本上都是说去买一个凑单的产品，再加上一些买点券，然后再去把这个凑单的产品给退掉，也挺有趣的。英特尔最多的话，我觉得你就买1460K 这种那14代 i7 就不要买了，这个缩缸太多了。就算能售后，你这样不折腾吗？你像 Ultra 的话，265K 现在价格还挺便宜的，2000不到，比1470K 还要更便宜的。就是说，就算它性能倒退，那你也能接受的。主板也便宜，就拓展性非常好的 Z890 大板子动不动就是4、5个 M.2 接口，和 PCIe 一个冲突都没有的，有的时候1000出头就可以了。甚至说去比 AMD 的 B850的 MATX 的主板都要去便宜。不过还是这个 DDR5 内存太贵了，就整体的选择人也不是很多。那你像内存硬盘这些就是很多厂家都是去喊着说是支持个人送保的。那你这个东西你怎么说呢？就个人送保，它不等于你个人送过去就给你保修。那就算保修的话，那不同品牌它处理的时间也不一样。你就像以固态硬盘为例呢，两个国际大厂就是三星和西数，它售后都说能支持个人送保。但是还是天差地别的
你像三星的话，直接就是打个40电话啊，顺丰到付发过去，基本2、3天就给你寄回来了，还给你顺丰空运寄回来。你这个型号停产了，就会给你去换一个更高一级的。西部数据呢，它不仅说是来回的运费要自理，而且还要再收你一次所谓就维修站到工厂的费用，那其实就是所谓的代保费，而且处理的很慢，基本都要1个月起步。所以说，西部数据的硬盘基本还是说找经销商送保要多一些，至少说不用去付3倍运费嘛。当然啊，企业级的固态跟机械系数的就直接就不支持个人送保了，就只能经销商送保了。就是说，因为说是之前硬盘挖矿时期这个骗保的太多了，就工厂干脆就把个人送保的全给掐了，这个也挺难评价的。所以说，同样规格的产品，说三星要比西数贵不少毕竟这个三星的售后它确实要好。但是说实话，就是说，除非遇到那种大的批次性问题你像三星、西数这样大厂的硬盘，故障率其实是很低的，而且老玩家应该都不止一块硬盘，就是返修慢点，倒也不是不能接受。这个多的售后值不值这么多钱，就你自己判断了。当然，三星一直都有一些人去拿美行当国行去卖的情况，所以说很多时候都是买家在返修的时候才发现的这个时候店家已经跑路了。所以说你要买那种不是很靠谱的那些渠道的三星的固态就收到了你要先去查一查它这个是不是国行货。内存其实也差不多就是一个一个都说是终身质保的，那基本上店家说是跑路了也都能去个人送保。但是你走一走就知道了，就是售后慢就算了，而且这个手续很繁琐，有的甚至让你去加一些个人微信去处理要么就是所谓的联保，就是让你去寄到就近的经销商去代为送保。这个说实话就是内存大涨的时候呢，那确实外面那些乱七八糟的这些店有一些老库存要叠上一些平台的补贴，那会比市场价格要便宜一些。就特别年底了，就有一些人他会扛不住这个资金的压力，就希望尽快的变现。就你选择的时候，就是你一定要查清楚，就是它品牌给的这些售后政策，还有说就有一点就尽量去少买那种特别冷门高端的型号，就是很容易这个型号就停产了，然后还没有同规格的可以替代。另外还有一点需要注意就有一些品牌的话，就是说它是可以你套条的内存，你拆出来单根进行售后。那有一些品牌的套条就一定要求你2根或者说4根去一起售后的。一般来说呢，就是内存条2根坏的概率极低，一般就是1根坏了，你2根一起拿去售后的话，你就没有内存用了。但是说内存这个东西就即使是同一个型号，也会有一些小版本的改动比如说换颗粒什么的。正常用的话，肯定是2根或者说4根都用同一批次的最好。那最后售后的时候呢，还是一起售后更稳一些。当然说你要是就那种普通型号，就是连个 RGB 灯都不带的，你就买一买这种单条售后单根的话基本上也没有什么太大影响。就一些稍微高端点的内存条，你上个主板都要去查一查这个兼容性列表的售后我觉得还是套条一起售后好。甚至说你都有过就是同一个型号的话，它更换了一个小批次之后呢，这个外观的散热马奶都给你换了，新旧2个外观都不一样，这个插上去就巨丑。但实话实说，就是内存的很多问题像什么开不了机那基本都是金手指脏了，就有的时候你用餐巾纸擦都不行，你得用橡皮去多擦几次才行。其实工作室就遇到好几次，就小伙伴说什么这个内存坏了让我帮忙去售后，然后我拿这个橡皮擦了擦，又没问题了。因为我们这个内存插拔太多次了，就金手指就很容易有点氧化了。主板和显卡的话呢，我个人是觉得，就是说个人送保做的相对比较好的，就大家竞争都是比较激烈这里面是点名表扬一下微星，就是我自己售后都是直接自己个人寄给微星的速度很快。你像 CPU 底座这个针脚弯的话，它都给你免费修，就算过保的这主板基本上修一下也没有多少钱。当然，这些基本上都是针对一些正常的主板型号，就有些特别贵的冷门的高端型号，那又是另外一回事了。高端 like 说给你终身质保，但实际上要第1年你去注册才行，还是不少扯皮的。而且高端主板的话，它本身有些就修不好，它只能给你换新。而且你需要注意就是主板的返修，就是有的时候寄过去的盒子是有可能会被替换盒子发回来的，所以说尽量你不要去拿原装的盒子去寄过去，配件呢也尽量都拆掉再发过去。显卡的话呢，个人送保基本上都能支持，但是这个返修的质量就真的一言难尽了。特别是一些贵的显卡，就一旦遇到像什么 GPU 核心挂的这种事情
很难免会发生扯皮，就随便给你去找点什么人损的痕迹，然后给你拒保，或者说是给你来句什么显卡短路了啊，烧毁了啊，我们就不予保修，这都是常有的事情。这个时候啊，其实说如果说有一个相对负责任的店铺呢啊，能去跟厂家 battle 一下啊，刷脸给你去保修一下，那个还是比较划算的。主要还是现在的这个高端显卡的金额啊实在是太大了，而且厂家这个拒保的概率啊不低，所以说买的时候呢，还是不要去只看这个低价啊，还是需要去评估一下风险。你像机电上的话呢，其实就很难去评价了。就另一方面呢，这个保修的时间往往很长，动不动就是5年6年的啊，电源很多都是10年12年，但是很多的质量啊其实并不行。保修时间呢，往往都是它拍板决定的，因为可能你感觉啊，就是保修时间长的东西，质量应该很好，但是实际上压根不是这样的。另一方面呢，那国产品牌这几年卷得很厉害呢，像把恩捷啊、海盗船这些老牌厂家都干得稀巴烂。不过实话实说啊，就是恩捷海盗船的机电上，就在国内基本上都是已经是半死不活的状态了，就是你售后一次就知道有多痛苦了。就是如果说不是你特别喜欢的话，就尽量别碰这2个牌子的，就是别哪天真的就给你退出中国市场了。当然，海盗船的存储和机电3的外设它是分开来的，就内存还是做的风生水起的。但是好在啊，你只要不是买一些信仰型号，就是贵的话也贵不到哪去。就算是不给你保修的话，那直接扔了你也没太大损失。那机电3领域啊，就是还有一个特别神奇的地方，就是厂家就特别喜欢去抓控价，就是要求所有平台的价格都不能低于多少钱，就是逮到就要罚款啊。因为机电3的话，特别是一些中端的型号，其实留给经销商的利润都不算低啊。那这玩意的可替代性又特别强，就是说能用 A 加也能用 B 加的啊，都大差不差，没有太大区别。那厂家如果你不去维持控好价格的话，闲鱼一搜全是低价的话，那经销商他就没有利润了，那自然就不愿意卖你的。然后呢，平台呢它又特别强势，就是每到大促的时候，你看机电3都是这个打折的重灾区，因为国内这些机电3厂家它好欺负呀，就很依赖于某东去进行销售，那人家想怎么搞就怎么搞。所以说厂家很多时候他都去搞一些什么电商专供型号，什么渠道装机专供型号去作为区分。这玩意啊，我真的是觉得售后不售后什么的没有太大区别，因为不管上你去哪里买的，都是丢给厂家去处理。那国内大部分厂家的售后啊，我觉得都谈不上太好，反正就是报修了啊，你给他发过去啊，他给你慢慢检测啊，慢慢等着。印象最深的就是联力的售后，就说给你一个 Excel 的一个在线大表格啊，不管是京东的还是各个经销商的啊，有售后就登记在那个表格里面。那需要等多久不知道，你一看，前面还有这么多售后要处理的，那你就慢慢等着吧。就说一般说，我觉得买联力的还是高端的居多，就是走一次售后，其实真的就知道了，这个体验并不好。我是觉得花点钱做一个能客户直接去报修的平台，也不算什么难事吧。但不知道为什么联力就不知道怎么想的，而且机箱很多售后其实很麻烦，就比如说你有一个机箱的风扇坏了。你又不能说是把整个机箱去寄过去，你电脑还得用啊，你先得把这个坏的风扇去拆下来，那很多人拆就搞不定了。然后呢，你还得去找购买店铺，然后购买店铺呢，就在这个联力的这个在线填表格，然后就是漫长的等待了，就是看哪天给你填上去的寄出的单号你再去收到风扇，再安装回去，真的很难搞。所以来说，我觉得华硕这块做的还行，就基本上用户自己你就可以去申请售后，而且他们还能给你上门更换虽然说是外包给叫我修吧这种比较差劲的平台，但是说你给客户去换个风扇这些机箱配件，那也够用了能给客户去省不少事情。OK 呢，就跟大家闲扯了这么多反正这个内存大涨的时候呢，这个平台内存售后进行强行退款的时候，肯定会经常发生。咱也真的是无可奈何。因为现在平台太强势了，不管是买家还是卖家，只要你的体量小，你都是干不过平台的。你拼屁太多平台是没有意义的。反正最后呢，都是老实人吃亏就是小买家、小卖家才能互相折磨。只能说呢，还是尽量去避免遇到这些烦心事。就是你知道有风险的，你就少去做。就是说，建议说你买的这个内存，你等它有货的时候，你再去申请售后。你无货的话，你就不要去申请了。你要说商品有货，还给你来一句没货了修不好要给你退钱，那真的是把客户当傻子了只有产品真的没货的时候有些不太懂的客户就真的会被忽悠掉了。
DIY 配件呢，总体来说还是一分钱一分货的。你要想好的服务，那肯定是都要算在成本里面的。就是你买之前啊，心里有数就行了，就差不多一分钱一分货，行了。就你不要想着拿闲鱼二手的价格，还要去享受超级好的那种尊贵服务啊。那我们店铺呢，除了像整机的话，其实也有像机箱、电源、散热器和硬盘在卖。大部分产品呢，还是能比官方价格便宜不少的。但是很多厂家它都在控价。就是说你得私聊问才知道价格，甚至说有的厂家他还会去钓鱼执法，等到你这个低于现价成交，截图都要来罚款。所以说有些产品就真的只能是便宜的话直接转账交易了啊。你有需要的话，相信我们的话就可以来看一看。就是说一般的话，价格会每周更新在公众号里面，就是和大家闲聊这么多啊，希望大家都能买到顺心的产品吧。要关注我们，别忘点个小赞和点个赞，因为我们是全 YouTube，你们大家都非常重要。如果想了解更多电脑资讯的话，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全国4LK”。如果想购买电脑的话，可以来淘店铺，全国的数码。就像我们今天跟我们下见，拜拜。